天命玄鸟，殷商的起源与崛起。在远古的华夏大地上，有松氏部落有一位美丽聪慧的女子，名叫简狄。她是帝王帝喾的次妃，深受宠爱。一个春光明媚的日子，简狄与2位姐妹来到河边沐浴，河水清澈见底，微风拂面，三人正在嬉戏玩耍时，突然天空中飞来一只玄鸟。这只玄鸟通体乌黑，在阳光下闪耀着神秘的光芒。它在河面上盘旋数圈后，产下一枚五彩斑斓的鸟蛋，随即振翅离去。简狄好奇地拾起这枚非同寻常的鸟蛋，只见它晶莹剔透，散发着淡淡的光晕。在姐妹们的惊叹声中，简狄将鸟蛋吞入腹中。不久后，她发现自己竟然怀孕了。经过10月怀胎，简狄生下了一个相貌非凡的男孩，取名为契。这个孩子天生异象，哭声洪亮，眼神中透着智慧的光芒。契自幼聪慧过人，3岁能文，5岁能武，深受族人喜爱。他常常独自观察天地万物，思考自然规律。长大后，契以其卓越的才能和仁厚的品德赢得了众人的尊敬。当时正值大禹治水，契主动请缨，协助大禹治理水患。他不仅提出了许多独到的治水方略，还亲自带领民众开凿河道，修筑堤坝。在治水过程中，契与民众同甘共苦，深受爱戴。治水工程后，帝舜赏识契的才能，任命他为司徒，负责教化百姓。舜对契说，现今百姓不相倾慕，家庭关系不和顺，你当司徒，要恭谨地施行伦理道德的教育，以宽厚为本。契谨记舜的教诲，走遍天下，教导百姓孝悌忠信之道。他根据各地的风俗民情，制定了一套完善的教化体系，使得天下百姓和睦相处，社会风气日益淳朴。为了表彰契的功绩，舜将商地封赐给他，并赐姓为子。契在商地励精图治，推行仁政，使得商族日益强盛。他重视农业发展，教导民众耕作之术，鼓励手工业，促进物资交流，建立礼乐制度，规范社会秩序。在契的治理下，商地百姓安居乐业，周边部落纷纷归附。契在位期间，始终保持着谦逊仁厚的品格。他常说，治理天下，当以民为本。每年春耕时节，他都会亲自下田劳作。每逢重大祭祀，他必定斋戒沐浴，虔诚祷告。契还特别重视人才的培养，设立了专门的教育机构，选拔聪慧的子弟进行培养，为商族的发展储备了大量人才。契去世时，商族已经成为一个强盛的部落联盟。他的儿子昭明继位后，继承父亲的遗志，继续推行仁政。昭明在位期间，进一步完善了礼乐制度，加强了与其他部落的交流。他特别重视天文历法的研究，设立了专门观察天象的官职，为农业生产提供了准确的时节依据。昭明之后，乡土继位。乡土是一位富有开拓精神的领袖，他带领商族民众开垦荒地，拓展疆域。乡土还发明了马车，大大提高了交通运输的效率。在他的治理下，商族的势力范围不断扩大，经济文化蓬勃发展。乡土死后，其子昌若继位。昌若秉承先祖遗风，重视民生，减轻赋税，兴修水利。他特别注重手工业生产，鼓励工匠创新，使得商族的青铜器、玉器等手工艺品闻名遐迩。昌若还建立了完善的贸易体系，与其他部落开展广泛的物资交流。昌若之后，曹宇、明、镇威等相继继位。这些商族领袖各有所长，有的善于农耕，有的精于工艺，有的长于外交。他们在位期间，商族持续发展，社会制度日益完善，文化传统逐渐形成。特别是明在位时，大力发展祭祀文化，建立了系统的祭祀制度，强化了商族的文化认同。到了鲍丁、鲍乙、鲍丙时期，商族已经成为一个具有相当规模的方国。他们进一步完善了官制，设立了司徒、司马、司空等官职，形成了较为完善的管理体系。同时，商族与其他部落的联姻关系也更加密切，政治影响力不断扩大。主人主轨在位期间，商族继续稳步发展。他们重视军事建设，建立了常备军队，保卫商族的安全。同时，他们也注重与其他部落的和平共处，通过盟约、联姻等方式，巩固了商族在各方国中的地位。经过数代人的努力，商族在政治、经济、军事、文化等方面都取得了长足发展。到了主轨之子天乙及成汤继位时，商族已经具备了问鼎天下的实力。成汤雄才大略，继位后勤政爱民，广纳贤才，为商族的进一步发展奠定了坚实基础。从契到成汤，
商族经历了14代人的努力。这期间，商族8次迁徙都城，最终在博地定都。博地是帝喾曾经居住过的地方，这里土地肥沃，交通便利，十分适合建都。成汤在博地修建宫殿，建立宗庙，做地稿篇，宣告了一个新时代的到来。商族的兴起是一个漫长而艰辛的过程，从契到成汤，准备夺取天下，其间凝聚了无数代人的智慧和汗水。这个起源于神话传说的部落，最终将在历史舞台上扮演重要角色，开创中国历史上第一个有文字记载的王朝。